后来乡亲啊，过年换新钱，照理来讲应该拢有年号，但是网友发现讲换到的新钱拢无吉祥甲特殊的数字，啊，中央银行安怎来赔回呢？来看这个报道。过新年，无论是要包红包，或者是代表好运到，真侪人拢希望换新钱好看头。五色的啊，五色是讨个吉利嘛。对。有那个五色钱，想说给家人，对啊，看今年会不会好一点。不过，您有注意过吗？换来的新钞是不是全数连号？真侪人赶伫咧年前去银行换新钱，不过等去处理后，斟酌看，才发现有的钱敢若叫调换过，才叫抽走的新钱数字拢代表好几条，亲像168，或者是618，嘛可能真特别，亲像12346，或者是617。对人本来讲，一般老百姓敢拢无法度换到年费号码，不过某人认为换到拢爱开掉，迄无要紧啦。应该大部分都会给连号吧，就有就好了，只是讨个那个五色的那个吉利就可以了。我不会特地调，因为那个比较难。事实上，中航捌解说为民众介意收藏特殊的号码，所以为1801年开始，钱若更好势，特殊的地壳抽起，再搁请台湾银行用投币的方式公开拍卖。当年差不多几万动摆，收到拢会入国库，不管号码偌济，数量正确就好。无论摕到倒一个号码，相信拢会带来好运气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